姑娘，你找谁啊？请问我妈在吗？你妈？找错地方了吧？可是我妈给我的地址是这儿没错。你妈妈叫什么呀？她叫王琳琳。我的妈呀，王琳琳不是我老婆吗？怎么会是她妈？我跟她结婚这么多年了，从来没听说过她有一个这么大的女儿啊。那你找你妈妈有什么事吗？我他怎么来了？没事，直接说。我想找我妈借点钱。借钱呢？小姑娘，这怎么一跟你妈妈见面就要钱呀？我考上大学了，学费不够，我就想找我妈借点。哎，老公，回来了。这是你女儿吗？你怎么有个这么大的女儿啊？这么多年了我都不知道。我不是怕你嫌弃我吗？你怕什么呀？我既然选择了你，我就会接受你的一切。再说了，谁没有过往啊？你看这孩子浑身都是味儿，你在爱小宝的同时别忘了你还有一个这么大的女儿，没妈养的孩子是很可怜的。老公，我错了。回头你让孩子把那个拿走几瓶。闺女，跟妈进来，妈帮你洗。闺女，家里洗衣机多久没清理了啊？洗衣机天天洗衣服还要清理啊？当然了，洗衣机超过三个月不清洁相当于在马桶里洗衣服，衣服不仅越洗越脏还会滋生细菌呢，这洗出来的衣服啊都是异味，还容易身上痒痒的。来闺女，这个呀你回头多带几天回去，一定要给洗衣机做定期清理，知道吗？要不然啊这衣服都白洗了。这个洗衣机清洁剂它是液体的，不需要浸泡，用起来轻松快捷又不麻烦，把它倒入洗衣机内，按正常清洗模式等它运转一个小时左右就行，洗完后脏东西也排出去了，内里也干干净净了。它不仅有效清洁污垢，而且还带有杀菌的效果，洗完的洗衣机都是干净香香的，洗出来的衣服啊也能放心穿，还带有一股清香味道呢。妈，这衣服洗完还有一股清香呢，真好闻。这么好的东西你在哪买的呀？会不会很贵啊？不贵的，点击头像进入直播间就能购买了，还有限时优惠活动哦。你不用买，妈买的多，一会儿你回去多带几瓶啊。来，还有这个你也拿去。谢叔叔，